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娱乐大风暴，我是田川。首先呢，咱们还是一起进入娱乐快搜，看看有什么消息和您分享。日本组合 Wings 的主唱菊庆太与女歌手松浦亚弥传出喜讯，宣布已经注册结婚，预计今年秋天将会在夏威夷举行婚礼。两个人12年的爱情长跑终于修成正果，被日本网友誉为如同少女漫画的爱情故事一样浪漫。美国男子组合后街男孩为庆祝出道20周年举行了世界巡回演唱会，首场演出便是出师不利啊！在演唱会接近尾声时，由于场地时间限制，当地警方突然抵达场馆，演出被迫提前结束。韩国男子组合神话回到首尔开唱，作为这次亚洲巡演的最后一站，各位成员都是使尽全力站在专门加宽的巨型舞台上献上精彩表演，与近万名粉丝一起度过了欢乐时光。侧田也在广州开唱，一口气唱了多首自己的热门歌曲以及偶像张国荣的经典曲目，而好友蔡卓妍也是特地前来捧场，更被观众的诚意打动，上台与侧田即兴合唱，全场气氛高涨。由郭富城、孙红雷、于南主演的电影《全民目击》发布了海报以及剧照，人物海报风格灰暗沉重，郭富城是神态凝重，而孙红雷则是老成持重。3位主演各怀心事，粉墨登场，为影片增添了一份神秘感。过去2年之内这个5月天的诺亚方舟巡回演唱会是走过了全世界40个城市，也与将近250万观众一起狂欢。而未能登船的观众朋友们也没有关系因为他们的这个电影即将要登场了，这个就是名为诺亚方舟演唱会 3D 电影，也将会在今年秋天和我们见面。我的选手绝对不放下一站，是不是天台就算喜欢不能绝望。韩红最近是有点烦，先是被网友爆料无牌驾驶，边开车边打电话，紧接着第2天又涉嫌挪用牌照被警员拦截。韩红因此也通过微博上传了亲笔致歉信，对一系列违规事件表示歉意以及反省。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娱乐快搜，马上进入暴风头条。现在的导演都有点喜欢骗人。之前成龙大哥就说，在拍新戏的时候，就是导演跟他说一边劝一边加这个动作戏，另外他说12生肖是他最后一部动作戏的承诺也无奈被迫的给打破了。而最近2位大帅哥刘青云和古天乐也都被骗了，拍了一部玩命的3D 火灾灾难大片，叫做《逃出升天 3D》。而这一部电影最近在这个香港的发布会上更是进行了一次大胆的尝试，舞台上面就燃起了熊熊烈火，而扑面而来的这种热气也令到现场的每个人都感受到这一部片子的这个十足的气势。不过我觉得只要是在那个上映的时候不是4D 的，在热感上映就可以了。由庞顺、彭发兄弟执导，古天乐、刘青云、李心洁主演的灾难动作片《逃出升天 3D》举办了别开生面的发布会。由于电影有连场火烧、爆炸等镜头，发布会当天2位导演特别以消防员造型亮相，并直接在现场放火，以熊熊烈火让大家率先体验一下置身火海的感觉，为电影火爆造势。我觉得拍的时候也不太危险，最危险就是刚才我们宣传的时候这个火，因为我们什么准备也没有，他们一来就轰的，我觉得刚才是最危险的。我们还没拍之前，导演跟我说拍一部是大部分都是特技效果的，但是到现场拍的时候才发现，大部分的拍的现场都是放那个真火的，所以我觉得很多场口也很危险的。导演要求我就是等一下他会把这个火放到最大的。然后就叫我，如果你真的等不住，就马上走。那个镜头我好像3到4秒就真的等不住要走。当你的身体的皮肤觉得越来越热的时候，你就会考虑我现在是要继续演下去，还是我要冲出去这样子。所以每一次在这个内心的挣扎里面，那